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大温地区街区介绍。在温哥华市中心，有一个历史悠久、保留丰富工业遗产痕迹的街区，它也是现在游客在温哥华旅游必打卡的网红目的地。这就是温哥华市中心的耶鲁镇。耶鲁镇始于繁华的仓库区，但今天它是城市复兴的见证，同时保留了丰富的遗产。耶鲁镇历史悠久的仓库区展示了该社区的工业历史，这些历史悠久的仓库已经改造成现代阁楼、时尚餐厅和独特的商店，但您仍然可以看到赋予耶鲁镇鲜明特色的原始砖砌外墙和建筑细节。准备好你的味蕾，开始一场不可思议的美食之旅吗？耶鲁镇以其多样化的餐饮场所而闻名，提供多种国际美食和令人难忘的美食体验。从屡获殊荣的高级餐厅到休闲餐厅，您会发现一系列美食可以满足您的味蕾。此外，耶鲁镇拥有充满活力的酒吧，设有时尚的鸡尾酒酒廊、葡萄酒吧和精酿啤酒吧。系好你的运动鞋鞋带或租一辆自行车，因为耶鲁镇坐落在标志性的温哥华海堤沿岸，探索风景秀丽的海滨，呼吸新鲜的海洋空气，欣赏 Falls Creek 和市中心天际线的壮丽景色。耶鲁镇海堤是温哥华海堤的一段美丽的延伸，这条风景秀丽的小路沿着城市的海滨延伸，两旁是码头、游艇和色彩缤纷的水上巴士渡轮。沿着海堤步行或骑自行车是沉浸在该地区自然美景中的绝佳方式。耶鲁镇的街道两旁林立着精品店和高档商店，提供各式各样的时装、家居装饰和当地手工艺品。耶鲁镇是寻求独特和高档商品的购物者的天堂，该街区遍布精品店，出售时尚前卫的服装、配饰和家居装饰品。探索当地的商店，您可以发现在其他地方找不到的独一无二的宝藏。尽管耶鲁镇是一个繁华的城市街区，但它提供了多个绿地，可以让您远离喧嚣的城市，沉浸在大自然中，并在那里放松身心并享受户外活动。大卫林公园是一片风景如画的绿洲，拥有修剪整齐的草坪、宁静的池塘和儿童游乐场，这里是悠闲野餐、瑜伽课或只是在大自然中放松身心的理想场所。耶鲁镇是当代艺术的中心，这里当代艺术画廊一定会让艺术爱好者欣喜不已。您可以探索附近众多的画廊，沉浸在充满活力的艺术氛围中，欣赏当地和国际艺术家的迷人作品。这些画廊展示了广泛的艺术风格，包括绘画、雕塑、摄影和混合媒体。在街区漫步，沉浸在当地的艺术氛围中，随着太阳落山，耶鲁镇变成了那些寻求充满活力的夜生活的人的游乐场。它以其充满活力的夜生活场景在夜晚变得生机勃勃。无论您是寻找现场音乐、DJ 表演，还是与朋友小酌一杯的舒适场所，您都可以在耶鲁镇找到。准备好彻夜狂欢吧，串饮精酿鸡尾酒，让自己沉浸在充满空气的电能中。这里的各种高档酒廊、热闹的酒吧和时尚俱乐部，您可以在那里通宵达旦的跳舞。格兰维尔岛是当地人和游客喜爱的目的地，耶鲁镇距格兰维尔岛仅一箭之遥，它提供前往格兰维尔岛的便利交通。您可以在这里搭乘渡轮，或悠闲的步行穿过格兰维尔岛大桥，到达这个充满活力的岛屿。格兰维尔岛以其繁华的公共市场、不拘一格的商店、艺术工作室、剧院和海滨餐饮场所而闻名。这里的 BC 体育场是2026年美加墨世界杯足球赛温哥华承办的体育场地。体育迷们会喜欢耶鲁镇靠近罗杰斯竞技场和 BC 体育场的位置。耶鲁镇距离冰球队温哥华家人队的主场和举办重大体育赛事和音乐会的 BC 体育场近在咫尺。为您最喜欢的球队欢呼或欣赏现场音乐时，感受兴奋之情吧。2026年温哥华人民将在这里欢迎来自世界各地的足球迷的到来。最后，您需要知道的是，耶鲁镇以其全年的节日和活动而闻名，从美食美酒节到户外音乐会和艺术展览，以庆祝该社区充满活力的精神，其中包括温哥华国际爵士音乐节、耶鲁镇美食节、耶鲁镇农贸市场以及每年七月的烟花汇演。这些活动将社区聚集在一起，展示了耶鲁镇的特色和热闹气氛。这期节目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